玩路看大叔，如果你买了一台老车之后，在行驶过程中发现它的一个咕噜咕噜声音很大，或者是有点像蜜蜂叫的声音，不用担心，这台车肯定是轴承损坏了。那么身后这台路虎的八件式，同样的问题，大叔来今天带你们如何自己检查和如何判断这个轴承是不是需要更换。首先，这是一台老轱辘棒子，10年上牌的路虎八件式 5.0 自吸大 V8。那么这台车子跑了20万公里了，最近车主反映这台车子跑高速的时候会嗡嗡嗡嗡嗡嗡的声音特别大声。那么经过大叔的检查，这台车后面的2个轮心轴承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损坏。那么这边的更为严重一点，你去摇轮子，就把车子离地完之后摇轮子，轮子都有间隙了。那么另外一边呢，它是跑起来完之后有嗡嗡嗡的声音。所以说，路虎车子公里数大完之后有异响，不用着急，也不用害怕，先找个专业的地方帮你诊断一下。那么在拆装这个轴承的时候，也出现了小插曲。什么小插曲呢？就是眼睛看到的这根螺丝。路虎车的后面悬挂螺丝，不管你是上臂的或者是下臂的，都有可能在你拆装过程中它生锈，而导致干嘛呢？松不开。你要用什么办法？要用破坏的办法，就是把它切开掉。那么这条螺丝的话是被大叔切坏掉了，看这里，切成这样子。然后拆下来的轴承呢，大叔也带你们看一下这个轴承，它坏完之后有多严重。那么可以看得到这个螺杆还有一根在这个球头里面，看到没有？这是仰角上面的球头。啊，这个也出现损坏了，一起更换掉。那么这2个轴承，你看看这个轴承，兄弟们，这边就是坏的不严重的，啊，这边是坏的不严重的，这边是坏的比较严重的，比较严重的都已经有间隙，啊，我这样摇你们能看得到吗？看到了吧？啊，所以说车子3分修7分养，但是车子有问题的时候，你无需过多的担心，只要找到一个专业的地方帮你检查，你的车也能花小钱把车玩得明白，玩得满满登登。那么这台车还有一个问题，就是 5.0 V8 其实不常见的顿挫，停红绿灯的时候车子会顿2下，就是停下来的那一刻它会顿2下。那么这个问题也被大叔找到了，它是一个变速箱阀体由于它油压失衡导致的问题啊。那么换了一个拆车阀体完之后，这个问题也解决了，对不对？大叔玩老车路虎系列的非常有经验，你们尽管安排过来，关注我，教你轻松玩转路虎。